4月13日，韩国男星金秀贤的父亲金钟勋在首尔举行婚礼，这是金钟勋第三次结婚。作为儿子的金秀贤并未出席。韩媒公布了婚礼照片，虽然打了马赛克，却仍可以推测出新娘子的年龄应该没有超过40岁，皮肤白皙，脸色红润，颜值似乎有点高。消息称，包括李秉哲、李承哲、李智贤等人出席婚礼，主持人是艺人曹英九。金钟勋在婚礼上表白妻子，感谢他默默无闻的陪伴，尽管有点晚了，但还是想给他戴上面纱。看似皆大欢喜的结局，实际情况却令人无语。现年64岁的金钟勋在80年代红极一时，所在的摇滚乐队七海豚在那个年代颇受欢迎。金秀贤也遗传了父亲的帅气以及才艺。金钟勋的确才貌双全，但不是一位好父亲和好丈夫。他和第一任太太结婚后生下金秀贤，但在金秀贤2岁的时候，金钟勋就抛家弃子，与另外一个女人结婚，